年后不少人排队看医生，但却被胸腔科名医苏一峰遇到这样的患者：一名30出头男性胸痛来就诊 ，X 光照出来不得了，有10公分的癌细胞，而且还已经转移到肋膜，已经是末期。他马上打电话安排患者隔天看诊，但对方竟然说他不知道明天能不能请假来看医生。他已经是末期癌症，可是为什么心里还是担心我们的工作为主啊？所以就觉得病人其实也是反映我们台湾一个现况，生命的一些健康的危险的时候，还是常常以工作当作心理思考的优先。患者反应让医生吓一跳，看到华航即时罢工事件，让他更有感触。只是说，这位劳工病友，你不知道你的生命已经在倒数计时了吗？最该罢工的人其实是你啊！因为那间公司待遇也太差了吧？竟然要等要一个癌末患者，然后还要讲说要问公司能不能请假，不需要特别的请假，然后就是要让他马上去看病吧。不少上班族都很有感，因为请假常遭到老板刁难，像有些人生病还得拍照才能请假，或是请生理假遭质疑，想请个长假但总因为公司人力不够，难度很高。跟老板请假有没有困难？有时候请假需要抓好时间，抓老板不在的时间比较好请，看公司的规划，以不会影响到公司的进度为大局。上班族想请假，妹妹嘎嘎可不少，如果连癌末也不敢请，反映出台湾劳工的恶劣工作环境还有很大的改善空间。三立新闻李超，我陈佑荣台北报道。